大家好，我是艾米尔。为什么人们常说傻人有傻福？主要是他们无意中遵循这样的一个特征。第一啊，叫不计较，这是身体健康之福。一般看起来有点傻的人，他们大多心胸开阔，不爱计较，身体也更健康。心是元神，主要是用来藏神和主血两方面。元神可以调控我们全身各项活动，如果我们心情好，整体来说各个器官就会彼此非常协调，身体也就没有什么大病。第二，驽钝，这是人际关系之福。知足常乐，在人际关系中非常受欢迎。所谓的傻人，简单老实实在，不会算计，让人信任，给人安全。心理学曾做过一个实验啊，有一个人在舞台上表演很完美，毫无瑕疵，而另一个人则在台上有时总是显得有点小迷糊。心理学发现，台下的人更喜欢那个看起来有些小迷糊的人，因为他们觉得他傻得有点真诚，而且他们觉得这点小迷糊让台下人可以帮助到他，而那个表现过于完美的人似乎就太高傲了，反而无法走进台下人的内心。所以那些看起来傻，其实他们是心性简单的人，更容易赢得周围人的帮助，他们也会更快乐，更受大家喜爱和信任。第三啊，不盲目攀比是家庭之福。傻人会专注于自己的简单世界，他们懂得爱自己，不会盲目去跟人比较。俗语说，人比人气死人，过多的比较与抱怨让人失去了心理平衡。更重要的是啊，也没有办法客观地看待自己的价值。而那些简单的人啊，跟他们在一起会觉得心里踏实，也不会很累。这也是家庭的福音，因为家庭需要的是宁静与和谐，欲望太多导致家庭也会失常。第四啊，会调节自我情绪，用心选择是事业之福。郑板桥曾说，难得糊涂，那些我们看到有福之人，他们其实并不是真傻，只是他们更加懂得调节自我情绪，保持情绪的平衡。另一方面，现代人面临很多诱惑，往往在选择面前不知所措，而那些看起来有点傻的人，他们不会过多的在选择中徘徊，避免了更多心力的内耗。面对自己喜欢做的事情时，他们会更为果敢和干脆，从不计较付出，也更容易在职场和事业中脱颖而出呢。傻人有傻福，是因为他们用自己的傻过滤掉生活中过多的烦恼，让自己心境简单，专注于自己的事业，自然而然他们就有更多的福气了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点赞、收藏、分享、评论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智慧之道。